冬季护好这2个部位，帮你远离鼻炎与慢性咳嗽。别再做错了，你的身体正在为你的疏忽买单。第1个部位，脖子，它就是身体的城门。冷风长期直入，喉咙和鼻腔就是第1道战场。城墙失守，鼻炎、咽炎这些敌人就会在城内肆虐。别只顾风度，高领衣服、围巾就是你的城墙守卫军。第2个部位，脚底，这里是人体的暖气总阀。脚一凉，全身的供暖系统就会提前关闭，肺和气管就像得不到暖气的房间，变得潮湿阴冷，咳嗽自然赖着不走。每晚泡脚，穿上厚袜，等于给全身持续供暖。很多人整天吃药喷药，却从来没堵住这2个进风的漏洞。这就像房子漏水，不去补屋顶，只顾着擦地板，永远徒劳。从今天起，护住这2处命门，把冷风挡在城外，让温暖固守中央。这个冬天，让你的呼吸系统固若金汤。